三星堆考古竟然挖出了华夏文明的真相。近年来对于三星堆遗址的研究确实揭示了一些有趣的发现，这些发现可能与我们对华夏文明历史的认知会产生一定的影响。然而需要注意的是，在确定华夏文明的准确起源和推算其存在时间方面，仍需要更多的考古和学术研究来进一步支持和验证。首先，关于华夏文明与其他古代文明的比较，我们要理解不同文明的兴衰和历史记录往往具有特殊性和复杂性。比如美索不达米亚文明是指现今伊拉克和叙利亚地区的古代文明，确实留下了重要的历史遗迹和文物，但并不能单纯以遗迹的年代来衡量一个文明的起源和发展。华夏文明作为中华民族的文明根基，其历史流传至今且影响深远，但准确起源时间和发展阶段等仍存在着许多学术争议和未解之谜。在研究三星堆的过程中，学者们确实发现了一些令人惊奇的线索。根据所提供的信息，三星堆遗址的祭祀坑所含土壤炭的实色推定为4800年以前，比夏朝还要久远。这可能意味着在此之前存在着上古时期的文明。同时，三星堆遗址周围的三个土堆与猎户座星座有关，而埃及吉萨金字塔与猎户座的三颗星星也存在对应关系。这些发现引发了人们对于古代文明之间可能存在的联系和共同起源的猜想。然而我们需要保持审慎和科学的态度来解读这些线索。首先，星座的选择可能是一种符号或象征性的表达。不同文化和地理环境下，人们可能会将不同的天体联想到特定的事物。其次，对于华夏文明起源的准确时间和过程，仍需要更多的考古证据和学术研究来支持和论证。尽管三星堆的发现给我们提供了新的思考角度，但需要更多的实证研究才能得出更具体和确凿的结论。综上所述，三星堆的发现引发了学界和公众对于华夏文明历史的重新思考，但我们仍需进行深入研究和探索，以完善对于华夏文明起源和发展的认知，对于星座与古代文明之间的联系，还需要进一步的考证和许多学科的研究，才能得出更具体的结论。